This is the moment you've waited for. Been searching in the dark, your sweat soaking through the floor. And buried in the bones, there's a nick that you can't ignore. Taking your breath, stealing your mind, and all that was real is left behind. To the fight that's coming from your mind and nature. It's only this moment, don't care what can happen. Your fever dream, can't you see, getting closer? Just surrender cause you feel the feeling taking over. It's fire, it's freedom, it's flying open. It's a picture in the puppet and the blind devotion. There's something breaking at the brink of every wall is holding on as you know. So tell me, do you wanna go? We're carrying our lives, where the pathways are better than night. Impossible comes true, it's taking over you.情人节礼物了呀！让我再一次听到你们的声音。好的，那么现在把你们的双手举高高，让我们一起欢迎搞怪先生。想要礼物的朋友，你们的双手在哪里？气球狗，那个现场还有哪位小朋友想参加吗？我们再选一位小朋友。哎，好。把脖子竖起来。
古诗是中国优秀的民间艺术，古诗又称为太平乐。古诗有南北之分，今天表演的呢就是南诗。南诗又称为小诗，诗字是由彩布条制作而成。每头诗一般由2个人合作表演，一人5头，一人5尾。表演者在锣鼓音乐下扮成瑞兽的样子，做出各种形态动作，以图喜庆与吉祥。经过5月新春，我们终于迎来了情人节。那么，新年想得到好运的朋友啊，可以伸出你的手，轻轻地抚摸我的狮子，因为呢，摸摸狮子头，万事不发愁；摸摸狮子嘴，那是唱歌说唱样样会；摸摸狮子背，荣华。我第一个认为是气球艺。非常感谢老艺术家点花喽！钢花火龙有着上千年的悠久历史，素有“民间悠久之最，中华第一龙”的美誉，是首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那么演出前1个多小时，我们的汉子便开始烧制铁水。铁水的温度呢，要达到1500摄氏度，不能过高，同时呢，也不能过低，玩的呢就是刚刚好。我们中国有3600多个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除了刚刚的舞狮，那么接下来的钢花火龙也是其中。可以看到舞台的正中央，一群汉子手持红色的巨龙。舞龙是中国民间的传统习俗，又称耍龙灯、龙灯舞。龙是中国古老的图腾传说，象征着祥瑞，所以以舞龙的方式来祈求平安和丰收，就成为全国各地的一种习俗。1500摄氏度的干花抛向天空，铁水流星飞舞在天空，洒向地面，美轮美奂。这就是我们最狂野的民间艺术——打铁花。那么你们的尖叫声有多少？龙在中华民族代表着吉祥、尊贵、勇猛，更是权威的象征。此时，钢花火龙漫天绽放，火龙金贵吉祥，富丽豪华的世界，祝您情人节快乐！一幅幅火树银花的绝美场景。那么铁花这么一甩，甩出了福气送给你们，愿你们福满一生。那么想要福气的朋友，声音在哪里？那么铁花再一甩，甩出了财运送给你，愿你金银财宝当头罩。想要财运亨通的朋友，声音又在哪里？
声音在哪里？匆匆忙忙一整年，这场钢花火龙为大家洗去疲惫，洗去烦恼，带来甜蜜和美满。火龙在滚练的铁水流金下舞动穿梭，演绎出炫美磅礴的钢花火龙。祝大家正财偏财，财源滚滚，亲情友情，情情如意，官运财运，运运亨通。尖叫声送给我们的老艺术家。